噔噔，丢掉手表，丢外套，丢掉背包，再丢唠叨，丢掉电视，丢电脑，丢掉大脑，再丢烦恼。冲啥大，冲啥小，冲啥都有人唱反调。恨得多，爱得少。只想越跳越疯，越跳越高，把地球甩掉。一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，一瞬间烦恼烦恼烦恼全忘掉。我再也不要，再也不要委屈自己一秒。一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。一瞬间烦恼烦恼烦恼全忘掉，我摔到地球，地球摔掉，只要越跳越高。好啊，可以了。这首歌不错，哎，你唱得非常好啊，这首。啊，这个哪有什么啦？那你会不会唱 O A O A 那首啊 ？O A O A 就是也是五月天的啊。啊？五月天不是有一首吗？什么 O A O A 的？新的吗？就是这个，我大概已经2-3年完全没有这个歌了。那啊，女的我有听，可是女的我也不会唱啊。我看看，叫啦。啊，不行啦，真的要睡觉啦，这明天还有事啊。好，我们再唱啦。好了，早点睡了，孔神晚安啦。哎，等一下，不急啊。啊，你要唱，再唱一首吧，是不是？啊，聊还是聊一聊都行啊。这个其实。你刚刚打那场是几分哦？不是啊，就是我同朋友邀的 NG 而已啊。那怎么对手那么弱啊？也对啊，蛮弱。张积分很低哦。我不知道他怎么 tune 的哎，但是我积分真的、啊，我积分不会用 AD 啊，我积分一定是用 Jungle 或是中路。Jungle。嗯，我是跟你一样啊，我喜欢阿姆姆啊，我还去买 skin。哎呦，阿姆姆啊，骑士超可爱啊。阿姆姆你怎么出？阿姆姆哦，你会出亡灵战魂吗？就是出那个吸血，不过现在不一定啊。现在有些人好像不出吸血，我觉得也蛮强的。我是会出啦，只是这个真的是不太清楚。一种就是吸血枪流，我觉得不错，就是对啊，就是、走那个。找不到啊，不行啊，你推荐啊？推荐啊、哦？我你想、好，我推荐，你想唱？感觉不太行哎、欸。好、啊，随便啦、啊，硬唱啦、啊。好，唱。噔噔噔噔，啊，这首我都忘了。噔噔噔。感觉我不太行哎、欸。啊，这个。试试看啊，唱个几句嘛，不行，我们再换别的首。你先唱啊。对啊，你先唱个几句。看不完的纸醉金迷，一个都走不掉。听说就在那里，你喘气，他想怎么走，给我吃什么药？十里洋场，你想男男女女，忘了自己哪里来，要哪里去？离开可惜，哦耶。为他乐就乐，在这金钞，他正面的眼神对我照，不停的笑。为他人人追，敢有跑跳，胆子变得大，想的讨要跑。其实他对你特别特别的好，我昨天就没回家，不想回家，我今天也没回家。我没有家，哎，没了，现在是副歌了。OK， 我啊，可以了。大家给100个灯啊！你会不会唱那个王力宏的？再重复一段啊！好，你先啊，你先啊！我是说，你有没有听过那个王力宏的《你不知道的事》啊？王力宏为什么？你不知道的事，没，好像没有哎、欸。蛮红的、啊、之前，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。蝴蝶眨几次眼睛什么的，我找一下，王力宏，力宏哥，
你可以找我看王力宏看有没有。感觉不太行啊！啊，找找看啊！哦，或是那个啊，你最拿手的，我看看还有谁？啊，对手，我看看。好。有很多、啊、花田错啊什么的，都很蛮有名。大城小爱，还是林俊杰的。小猪啊，你的小猪居居啊，没有一手会啊。这个好像没什么梗呢、欸，怎么办？这个梗哦，要不要大家睡觉啊？这个最后一手啊，这个啊几岁啊？不要闹啊！最后一首啊，我看看呀，最后一首啊，这个最唱完就睡。无三不成理啊，你说是不是？啊，没错，这个总是要来个。一二三，对不对？就像是统神的战曲 ，One Two Three。啊 ，Black White。啊，歌词。啊，不行啊！快一点了啊！这个真的要快。我男歌手随便。对你随便。我找一下。林俊杰。林俊杰 ，OK， 林。好了。林俊杰。那个是叫什么曹操还是什么三国？哦，对，那这叫什么啦？曹操啊，曹操啊，啊，随便啦、啊，啊，唱曹操，曹操，对，啊，曹操啊，来啊，好，来、啊，我等我一下 ，Go， 曹操。啊！打错字。好啦，这首啊，这首我先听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好好，慢慢来。我爸来了。啊，应该没问题啦，我听那个旋律啊，直接唱啦，我们不啰嗦啦。好好好，要是唱不好的话，反正第一次嘛，我们就对那个啊，我直接来啊，旋律直接来啊。好，不然的时间不太够了，没时间听了。好，直接来啊，这个以前很常听啊，应该可以啊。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噔。我看一下，歌词哦，对对，不信有五渡三国，不信有怎么能不懂寂寞？不知走下长坂坡，月光太温柔。曹操不啰嗦，一心要拿荆州。用阴谋阳谋，明说暗多的魔。东汉末年分三国，烽火连天不休。儿女情长被乱世左右。谁来煮酒？尔虞我诈是三国，说不尽对与错。纷纷扰扰千百年以后，一切又从头。这个至少有个两千分吧？不是说大家一直给分啊？这个继续，大家都高潮了。啊，来源是各种吹捧啊！你看。聊天是各种推广啊，各种转音，一两千分啊！出人的话，一百个分，赶快，这个好啊，那我去算了。好。